这3个网站让你变成废物，然后提前让你过上退休生活。第一个是混合盘，在这里能找到别人网盘里的各种资源，无论是科幻电影、动漫电影、欧美电影，又或者学习资源等等，都可以在这里找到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网站是完全免费的，再也不用做大怨众了。第二个是 Domo AI， 它能将任何视频变成动漫视频，无论是油画风格、动漫风格、科幻风格、抽象风格等等，都能够直接转换，效果非常的惊艳。第三个是 Autopad， 它是一键剪辑视频的神器，只需要输入你的指令，它就能一键帮你自动剪辑，操作也是非常的简单。工具我已经打包整理好，找不到的朋友主页低调学习。